好，好，因为这是我们第一次来香港表演，应该算是第二次在台湾以外的讲华语的国家表演。在座应该很多人听不懂台语吧？听得懂台语的都会举手。那有没有客家话？懂客家话的吗？真的有人懂客家话的。哇，北拜哦，很感动。好，那个。接下来这首歌哈，我们介绍用，你们比较希望我们介绍用普通话介绍，还是用闽南语介绍？还是用广东话介绍？我还没学，学好再教你们。好，那现在这首歌在讲，有的时候我们会叫那个电话哈 ，telephone 打来哈，会有那种骗你的，跟你要钱的啊，你的儿子被绑架了，有没有接过？然后那个腔调都很奇怪，都是中国那边的。有人接过吗？有人接过吗？打来说你的先生你好，或者是你中奖了。您中奖，你中100万港币。有没有接过这个电话？有哈，在台湾很多，非常多。打来跟你说，哎、欸，你中奖了，然后你的儿子被我绑架了，赶快拿钱来。这明明我还没结婚，为什么儿子？所以这首歌送给所有的，这个东西叫做诈骗集团，送给所有的诈骗集团的歌。但是，在表演之前，在场应该很多人不知道我们是谁，对不对？不知道的举手吧。对，不知道，很多人莫名其妙走过来发现，喂，点解啊？点解？你系边个？有方都有这种问题在哈，所以我们先简单的自我介绍。不过常常这样子哈，我们如果自我介绍的时候，台下没有一点掌声或是一些 noise 的话哈，会非常的尴尬。知道尴尬吗？好，那等一下我们介绍到每个团员的时候，你觉得哪个团员目前表现最优秀的哈，给他最大的掌声好吗？你说 OK？ 好，首先我们的这边应该讲 Hokkien 话吗？还是闽南语？台语。好，闽南语。好，我们的闽南语主唱。Fishling， 大家好，我是 Fishling。接下来介绍我们客家话的主唱范江。来，大家好，我是范江。魔海范江。接下来，我们的唢呐手尤宝。最后是我们的 DJ。上面集团，大摩大，上面都讲摩台。
谢谢，我们向下面评审团致敬。